不叫不叫。可可这2天开始就是这样子，一直咳嗽，一直咳嗽。然后今天趁着有空，带他去那个医院里面去看一下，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在本地这里是看不了。是不是吹空调引起的？我们3个都是吹空调，有点咳嗽，空调病。我们家也是。精神食欲大小便都正常吧？正常的。小乖，叫什么名字？可可。可可，吃了那个乌壳汤。乌壳汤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乌壳汤是吧？哦，止咳的。那现在还很严重吗？我看你的视频现在也是偶尔咳一下。比之前好很多是吧？那你没事。咳少一些，但是也有还有症状。因为有可能就是跟人一样。吃豆芽是不是来拔牙呀？那是萝卜。哦，萝卜。拔牙。哦，萝卜白一些哦。阿虎帮我装一下头，给2个提问题。乖乖。刚才看了一下，量了一下体温，没有发烧，给他拿点药给他回去吃一下。一样的，跟我们是空调病，一吹空调就发痒、喉痒、咳嗽、干咳。看来以后的不能吹空调了。都有的。口锅。一激动还是有一点啊。但是又严重了，给他打了一张止咳针。下回去就让老板帮忙打。这2针你们就带回去打。这可以自己打吗？也可以啊，就是皮下嘛，你们会打直接。你会打吗？你叫老板帮忙打一下嘛，又不是他又不会，不远的话就可以带过去打一下。你叫他帮忙，他会帮你打的。要不要吃？嘿，小朋友，这里。这个问题是你的。对吃的不太感兴趣。啊，他平常吃狗粮。吃狗粮的。他好像对吃的很积极，也不是说就是不太喜欢吃。你说他不太喜欢吃，他又对啊，尝到味道了。又很喜欢吃。别的馍里面的香啊。谢谢。哥哥吃药啦？别动。好棒。好棒。给他喂那个咳嗽的药，吃起还蛮乖的。小崽。可可，可可。